麻将练我千百遍，各代麻将如初练。大家好，我是茂茂，毛姐子非常粉的毛，每天带来精彩学长成马。话不多说，第一盘，本场选手上将阿志，对家森森，下家沙漏。我和上家学条，对家学万，下家学童。我们在都江堰准备去耍漂流，专门开了个鸡马房打麻将，结果下了一晚上的雨，涨水了，漂不成了，我热他个温。耶，大表哥，天缺童子打了好多丸子了。打不缺，啷个整？我好慌。终于打缺了，赶紧找教，赶紧跑。森森，你倒是跑了哦。开胜仗，扯一下，没扯球动。一万声砍，80袋板，好叫撇叫也是叫，我边起玩。啥子条子都不要，大表哥要个啥子？大表哥点7万，赶紧溜！这种局面必须要观战一下。哦豁，全部跑完了。过6、9条，就我打了一场。视频3级连播，第二盘。这啷个密哟？感觉都还可以。下家学万，我和你们2家学童。大表哥的童子担心了。哎呀，终于打缺了。这个牌咋越来越像药酒了？稍微带我一下，9条碰一个。没得法了，必须撤一边。碰一下就可以了嘛，非要杠。下轿了，过药鸡还是过9万？还不好选择，只有凭感觉。过药鸡的话，森森有点冒了，差点没看到，打了9万说。上家点我带根1酒4番，感谢来观看第3盘。高兴啥子名堂？扯不成了嗦。我和上家学童，这家伙下家学万，5对牌了，下去都是3毛1了哦。2家学万子，肯定开条子喽。有碰才有杠，要就碰一个。做小区队没打好打个意思。我的表上手都不放啊，请把你的格局打开。
上方碰一个，大队长下轿。不对，应该是茂队长上线了。上交9筒点杠，挨一个8刀糖。上方杠一个，给我坐稳了。全部都习惯了，那么淡定，深深带根自摸，问题不大。自摸到这儿来根儿，3番。斗龙哥，感谢你们的观看，拜拜。